今天是2020年10月22号，1700公里长江皮划艇旅行第39天。昨天我们宿营的地方是一个小岛。起床了，起床了，起床了！上班了，打工人。唉，才开始上班，咋就被逮了呢？渔政的船以为我们是抓鱼的，然后过来要把我们给撵走。唉，一大早上的，我操，那饭也没吃，屎也没拉。好在我们没有任何的捕鱼工具，不存在说违法。检查了我们没有渔具，就问我们是干什么的。你看还在巴拉巴拉没走。我们说我们从九江过来，周日周天我们露营在外面玩。渔政的工作人员跟我们说，今天有领导会视察长江上面的工作，我们只能先在长江的支流里面前进，等过了检查点之后再出来。在进入支流的路上，我们进入了一个很大的鸟类栖息地，景色迷人，太漂亮了吧这个地方。然后我也不知道我现在来到了什么样的仙境地方，好像是一个候鸟的栖息地，一个浅滩，还挺好看的。河道开始变得越来越窄，水越来越浅，水面上还有很多鸟类的羽毛漂浮在上面，水面平静的像一面镜子，我们行驶在仙境上面一般。这一边全都是这一些候鸟的栖息地，你们可以看到，在这个河边上全是这种脚印。然后我们河滩上面全是个被鸟爪子后操！你看这一边飞过一大群这一个后雁，这鸟爪子是真的好大一个，看这鸟爪子，我操！看全是鸟爪印，全是鸟爪印。每天就是一个这样的状态，要么就是在河中走，要么就是在岸上找。现在杆子是过去那一边看一下，它那一个河道有没有堵上，就是说它退水退得太严重，直接会干涸掉，我们船就划不了。他现在是过去看一下，上次就出现过这样一个情况，就是1-2公里的河道干涸了，帮我们拖船拖了1-2个小时。胆增用对讲机告诉我，河床已经干枯了，我们需要把船从水里面拖上来，在沙地上面拖几百米才能进入到水面上。拖船人，别人遛狗，我遛船，从这过。刚经过这一个海事局的时候，然后他们这一群人就跟我们说，吼着跟我们说让我们上岸，让我们进去。我们直接不进去，我抬着船我就直接上路，我走。明天早上我再出发。不说了，拖车了。我也在拖我的小拖车，拖着走。太难了。我们拖着皮划艇从下午4点一直拖到了6点，在一个小村子里面找到了一家饭馆吃饭。昨晚我们在饭馆吃完饭后就把船拖到了长江边上，因为这一次的意外状况耽误了我们半天的路程，所以我们今天一大早就开始了我们的滑行。最近这3天的时间，我们一共才滑行了70公里，
从江西的九江到安徽的安庆，中间的这200公里的沿岸是没有任何城市。我们现在距离安庆还有3天的路程，到时候到了安庆可以好好的把物资给补充一下。下雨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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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雨了。在中午12点的时候，我们上岸吃了一个中饭。下雨天吃面跟配哦。那个哈遭捏的，用我们快到个冷球，然后就点那个秘书，地上还落雨了，嗰啲米还不跟我把嗰个小网把它浸了，我要哭了，我要去干看。今天的天气还算比较给力，没有很大的风，也没有出很大的太阳。我们2个人一直保持着距离在滑行，直到我发现一条鱼居然在我的船边上探头，我们2个人才分成2边去，打算把这个鱼给抓上来。可是5米的船太过笨重，于是我们想到先把这个鱼把它打晕，晚上再好好的给自己加一个餐。杆子从船后面直接拿出来他的工兵枪，好，我有追着了，妈的个操！最后鱼也没有抓到，我们就只能在就近的地方安营扎寨，明天再继续出发。今天是12月24号，距离我们出来差不多已经41天的时间，然后现在是早上6点58，我们今天早上起晚了那么一点点，然后现在天已经亮了，我们刚把东西从上面露营的地方拿下来，放到船里面放好，然后早餐的话，等下我们吃几个发饼，然后就准备出发。穿过这一片海域之后，我们就会安全很多。暖暖红日，预兆着今天一切顺利。然后现在我们距离安庆还有差不多60公里的距离，然后今天是早上8点过6分，然后起了特别浓的雾，然后我们准备以这一个雾为掩体，为一个掩护，然后穿过这一个区域。差不多有30公里的距离，然后看一下这一个浓雾可以保持多久的时间，然后以及能够掩护我们穿过这一个地段多远的距离。Peace love。这一次遇到的雾不像之前在湖南遇到的雾，湘江的水面比这里窄很多，风一吹就都散掉了，只有薄薄的一层在水面上飘。我们现在在安徽段的长江宽度应该在2到4公里左右。雾一直聚集在江面上面，浓度特别的高。造访幽灵船。什么叫长江上的浓雾？大家可以看一下长江上的浓雾是什么样子。真的完全，我前面差不多只能看到30米的雾，30米以外的雾体我都看不到了。然后现在只能贴着这个岸边走。像远处那一些船只的发动机在响，它上面拿着锤子在敲那一个钢板，我们就特别会心颤，因为不知道它距离我们还有多近的距离，不知道它在哪一个方位会突然出现，所以我们现在滑的是特别的小心翼翼，然后希望快点穿过这一片浓雾区。看到没有，那边有一个厂子，我刚刚经过的时候不知道是肥皂厂还是什么，他把这一个水直接排到这一个河里面，然后这一片全是泡沫，全是泡沫，就白色的这一边看一下。浓度一直到中午的时候才开始慢慢的散开。上午我们一直在浓雾里面，感觉这个胸腔不是特别的舒服。吃饭了，这样只有这个东西吃。
今天早上出来之后，吃了一包那个熊仔饼，吃的东西不是特别多，7点钟一直到现在12点，然后饿了就吃一点发饼，填填肚子。没事，我用我这一个发饼，配着这一种喂狗的金锣好口福吃。我们在吃完饭之后，我们就选择在原地休息一下，恢复一下精神。下午的时候，突然一下就变天，开始刮起了3到4级的大风。看着这波涛的江面，我不禁有一点兴奋起来。我们的皮划艇顶着浪花前行，浪花打在救生衣上面，这一次是完美的控制住，没有像上次在武汉遇到6级风那么狼狈。可能跟我们的技术提升有关，可能也和我们的胆量提升有关。今天我们是在一个渡口上的岸，就直接把船放在了岸边，在岸上找了一个废弃的房子住了一晚上。